哇，哈哈，哇，好大哦！嗨，大家好，我是 Emma。到营区了，我先开始搭帐。我今天搭 Zenpure 的帐篷。我是 Emma 阿姨啦。Emma 老师。萱萱老师还没来啦，我是 Emma 阿姨。Emma， 你要请我吃啊？哦，你吃过的啊？那你拿一个新的来请我吃好不好？谢谢。然后我的袋子找也可以。对，好，这个的。给你，拿去。你在用桌子哦。好，谢谢。啊。好好吃啊！你点个。
设置好了，带大家看一下我今天山上房子的设置。这边是我的一些露营装备的设置。再来，今天睡行军床，那我装了行军床上面的纱网内帐。那行军床底下呢，一般我都会铺防水垫在底下。那我今天带了这个 Zenpure 的防水袋，所以我就把所有的东西都放在防水袋里面，我就不铺防水垫了。那旁边在这边是我的工具箱，这是今天山上房子的设置。啊，终于可以好好坐下来喝我的庆功啤酒。哎，我的保冰的先装进来，不然它等一下不保冰了。哎，狗狗，你们在吵架吗？一直听到你们在聊天呢，我觉得你们应该是在聊天吧。啊，干杯！啊，好冰啊！啊，哎，有看到我桌上这么乱吗？好，你们不要介意，待会要跟大家介绍我带来的新玩具。但是等我先吃完下午茶，先让我补充一下体力，不然等一下会没有体力哦。今天下午茶吃优格，哎呀，这个是水果优格。这上面这一片，我觉得上面这一片的最好吃。有人跟我一样吗？这一片也不能放过。狗狗，你们不要再聊天了啦。这个优格我之前有买过，它是综合莓果，我觉得很好吃，所以我再回购了。一口优格，一口啤酒。我今天带来了一个新的火炉，这个是 Warburton 的 Bomb Stove Mini， 一个很极具美学的火炉。冬天到了，在露营的时候，我们当然要来做一下焚火。焚火，大家有可能会想说，好麻烦哦，那我要带什么东西，然后又要组装什么的。如果喜欢这样子，像比较有美学质感，然后一个火炉，那它小小的也非常好携带，它也有一个收纳袋。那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它大概会有哪些的配件。这个是放酒精的，这边有准备了，就是可以搭配这个火炉可以使用的一些燃料。这个是酒精膏，我是买固态的酒精膏，所以你就可以放进来，这样做燃烧。燃烧完之后，用这个把它盖起来。怕烫的话呢，你可以准备手套。我们看一下它底下里面，这里面呢，这里这个是接灰盘，可以看到它里面的构造就是有2次进气、2次燃烧，底部是这样。所以它底部这里也有隔热，所以呢，晚上我会用它来制作我的晚餐。可以用这些木颗粒。还有这个压缩的木材，小的木材，你要在上面就是烹煮食物的话，把这个配件架上去，就可以把你的炉具挂在上面。这个是烧烤配件包，烧烤配件包里面有什么呢？其实它蛮有一点小小的重量，它里面放了一个铸铁盘。来呢，这一组里面会有。这个是烤肉的夹子、叉子，这个勾勾是用来勾它。如果很烫的时候，你就可以这样勾它。那记得你的手可以戴一下手套。这个呢，它是可以让你挖取木颗粒的燃料倒进去。这个把它夹住烹煮的食物。这款 Bomb Stove Mini。的火炉
跟烧烤配件包，它现在有在做优惠活动哦。输入 Emma 的优惠码，大写的 Emma10，下单有折扣之外，还会送这个起火器。我会把资讯放在影片下方的说明栏，那有兴趣的朋友可以去点开查看哦。来去看一下厕所。这边男生的小便斗，这边厕所有2间，然后它是跟浴室一起，书架蛮干净的。这间是坐室。刚刚去把蔬菜洗好了，现在要来切蔬菜。但是我看妈帮我买的，好可爱哦，小小颗的。小蘑菇很可爱哦，小小颗的哦。好啦，我要来生火。这个是起火的，好，放进来。一个够吧？因为我太贪心了，哈哈，它被我吃掉了。我要把这只夹子拿来当夹燃料的。好，哇，哈哈，哇，好大哦！好，放上来。等火小一点再放上来好了。啊，火真的很旺，哎，让它放下来，现在再继续烧。哇，火真的超旺的。大家不要像我一样那么贪心，加那么多木材。
等它燃烧起来的时候，你就知道火非常大，所以燃料慢慢加。好，这样 OK。好，刚刚热度非常热，好，先放旁边静置一下。红椒，我刀子一直拿着，很想切牛排。看放里面。我的牛排，好吃咯！看一下，是不是要把蔬菜放上去保温啊？放蔬菜放上来保温。好哦，非常好。很好吃。我好像滴到裤子了。哦，干杯！现在来看看我的朋友他们在煮什么东西。你是说什么？这是什么干贝？生食节，它其实也可以生吃，但是我们喜欢烤，这样香香的。我们吃了2干贝。还不错，棉花糖，有点焦的，但没有烧焦哦。颜色很漂亮。再加饼干吃，嘿嘿。哇！呀，哇哦！配上饼干吃刚刚好哎，威化饼加上那个棉花糖，巧克力口味，里面有巧克力夹心。哇哦！嗨，早安！我要来清洁 Bone Stove Mini 的火炉，它完全烧得干干净净的，有看到吗？我先把这个拿起来，这一个拿起来。
对，我昨天晚上用烤棉花糖的时候放在桌上，我想把这个垫高，它这个还可以垫高上面的炉具，也可以垫高底下的火炉，是不是这样？好哦，来清洁它，然后把这个倒进来垃圾桶里面就好。今天的抽奖时间来了，看到我拿这个，对，我们今天要抽奖，抽出2名可以得到这个 Bone Stove Mini 的火炉跟这个烧烤配件包。抽奖的办法是订阅频道，影片按赞，影片下方留言，告诉我你喜欢露营的原因是什么。我会在12月8号晚上6点抽出2名中奖人，公布在 YouTube 的社群 po 文跟我的 FB 粉丝页。来，请中奖人私讯给我你的收件资料啊 ，Emma 会把这个 Bone Stove Mini 的火炉跟配件包寄给你。这是我今天的早餐，我要小心了，等一下倒掉我就没早餐了。然后把它撕破了，没关系，倒得下来就好。我的早餐好了，快速吧。但是不像我亲自煮的，好了，我就这样直接吃了。早餐，香菇鸡粥，味道意外的好哎，哇！很好吃，太好吃了，而且还有2块鸡腿肉。今天影片就到这边，谢谢你的观赏，喜欢我的影片，帮我按赞、订阅、分享。你订阅了吗？我们下一个录影片见，拜拜。